Hello， 各位大家好。今天呢，很高兴在这边跟各位介绍这一款呢，也算是我拿到一段时间，最近玩得很开心的一支玩具哈。这一款呢，就是由1987年头领战士系列的一个后半期所推出的一个角色。好，那这一款呢，就是拥有三段变形的一个狂派角色 Apple Face 哈，那台湾这边呢是翻译它叫圆面星星哈，都可以，圆面是比较接近它的名字 Apple Face 哈。那这一款 Apple Face 呢，一样呢，它是由一个南海盐部玩具公司所推出的一个版本，所以各位一样看到这边，跟我之前介绍的一样，它是一个拥有 Takara 跟孩子宝正式授权的，只是把它的一个制造地呢给涂掉了这样子。好，那这边呢，大家都知道盐部版本的一个就是南海版本的一个变形金刚呢，最大的优点在于呢，这一款星星三变 Paper Face 的那个背包呢是非常坚固的。那这一支呢，我可以跟各位证明这一点是确实的。OK， 那就不啰嗦，我们直接进入玩具吧。首先呢，玩具就是一样知道的三变形态。第一个形态就是像这样飞机的形态。那机舱盖一样可以打开，把圆面的一个这个叫金銮，它的一个头领战士呢放在它的里面。那这支飞机的大小呢，跟我之前的一个郭文来比较呢，很明显就是比郭文大上了一号。各位可以看到。好，那这边顺便跟各位讲，我的郭文呢，在淘宝上面呢，我取得了他的贴纸了，所以身上呢，终于可以变得非常的漂亮。OK， 好，这不啰嗦了。好，那这一款呢，三变战士先第一个形态，飞机的形态呢，我是觉得，算是非常的好看啦。就是一个非常扁平的机型，然后就一个外太空的太空战机的造型，然后透明的玻璃贴，透明的一个舱盖玻璃。然后呢，它这边呢一样有一个感热贴纸，这是一个正版的玩具所专属的一个感热贴纸。不过这个感热贴纸呢，在当年呢，因为它贴的这个位置并没有凹陷的地方，所以很容易会遗失。好，那基底呢就像这样子哈，它不要挂载的三个轮胎哈，三个轮胎是都是可以滚动的。好 ，OK， 那因为这个标志呢已经烂掉，所以我自己就重新贴上了一个新的一个塑胶贴纸的标志，是不容易损坏的。好，那飞机形态呢就是像这样子，非常的扁平，然后非常的流线，非常的漂亮。好，那一样身为一个三变战士呢，它当然可以变成它的第二跟第三个形态。那我为各位直接演示它的第二个形态，就是星星的一个造型。好，首先呢必须把这一个机翼的地方先取下来，枪的地方呢也要取下来。好，然后呢，把它的头领从舱盖里拿出来。好，那这个舱盖呢，也是一个有特别改良过的哦。南海盐部的一个玩具设计呢，基本上它跟官方日本跟美国的设计的造型呢，基本上有若干的不同。这款因为在这边呢，它把它做了一个非常就是一个稍微的小小的修改，让这款的玻璃舱盖呢，不会因为你每次受力过强而导致这两边断掉。你可以看到很多美版、日版，基本上这里都会损坏。这一款就是没有这个问题。虽然还是非常的旧了。OK， 那啰里吧嗦一大堆，继续吧。那把三个以上这三个东西先取出来之后呢，我们把这只飞机的翅膀，它左右是不同的哦。这里有个凹陷的地方，这就是坐外面。这个没有凹陷的地方是坐里面。折叠起来之后呢？飞机机头的地方一样把它做一个收纳。好，然后呢这边也看到有一个红色的零件。好，这里整块呢都可以做一个翻折。好，像这样子。然后呢把这个地方向前翻转，紫色的地方翻起来，拳头呢这个地方向后翻折。好，折出来，折过来之后呢向后，那基本上你会看到是变成像这个样子的造型。好，好，那继续把这个地方呢翻出来，就是他的手，然后这里呢再做一个翻折，紫色零件翻出来，这就看到是一个星星的长的手臂。
像这样子。哦，然后这边呢用到的基本上全部都是齿轮关节，所以变形起来啪啪啪的感觉真的是很爽，哦，光听声音就很爽了。好，那基本上呢猩猩的一个身体呢就变形完成了。好，那这一款作为它的一个头领的一个驾驶呢，哦，这是它的超级身体嘛，哦，头领的驾驶细节就是各位看到这样子。好，那后面呢就是一个猩猩的脸跟人的脸，哦，人形形态的脸。好，那这边一样给它对折。好，那因为猩猩形态我们要使用到是这一个猩猩的脸，哦，上面有一点小小铆钉跟牙齿的刻画，哦，非常的漂亮。好，这个猩猩形态的脸呢要组装在这个地方，哦，超级身体的这个地方。好，这里就像这样子组合下去，这里。好，那这一款三变的圆面的 Apple Face 呢的猩猩形态呢就变形完成了。好，那这个武器呢，当然你想把它搭载在这里跟这里，好，其实都是可以的，好，但是呢你不搭载也没有关系，好，毕竟 G1 玩具就是这样子嘛。好，那变形完之后呢造型上就各位看到这样子。好，当然像不像见仁见智啦，毕竟是早年的玩具了嘛，它就是一个形象上基本上有重视到就好的这样子。好，那我个人是觉得这个造型我非常的喜欢，好，特爱。好，那站立上是没有任何的问题的，好，它的基本上只要你取得一个玩具的平衡点之后呢，这款玩具这样站着是没有问题的。好，那大小呢基本上拿我的郭文来比呢就差不多也是这样子，好，非常的巨大。好，这款玩具猪这个体型呢整个体态呢在变形上都比这款郭文呢再大一些，哦，不过机器人形态就会修正回来了。好，那既然是三变战士嘛，那就当然不能错过它的一个机器人的形态，是不是？好，那我们就不啰嗦，直接进入机器人形态的变形吧。哦，首先呢这里呢头要把它拆起来。好，拆开之后呢把盾牌，哦，这个飞机的机翼呢跟枪我们先把它取下来。好，然后呢这边把它的手一样收回去。好，收回去这个空间里面之后呢把它旋转到这个位置。好，然后接下来整只把它转过来。好，这里脚掌把它收纳起来之后呢，这个地方整个把它拉出来，这就是它的脚。好，所以这边其实变形起来各位可以感受到它的巧妙了。把这个地方呢向上做旋转。好，像这样子。然后呢这个白色跟紫色的地方可以再拉出来一点。好，这也就是它的拳头的部分。好，那超级身体的变形呢到这边就结束了。好，那这里是能量条的地方，也是一样可以打开。我们把头呢，刚这边是金刚嘛，反过来就是正常的脸了。好，那我们把正常的脸呢，像这样组装下去呢，也会联动到它下面的一个结构。好，它的能力数值其实真的非常的强哦，速度快，啊，然后攻击力又强哈，攻击力也强，速度也快，然后可是它的智商就很低这样子。好，但是呢。重点是它火力够强大。好，那这边呢圆面就变形完成了，这款 Apple Face 的变形就到这边结束了。好，然后可以把武器像这样安装下去。好，整体的造型呢就像各位镜头上看到的这样子。好，我不觉得它难看啦，就是很漂亮，这样身体一个整个身形都非常的 OK。 然后这边跟各位讲，就是它南海岩部的版本呢就是像各位看到的这样子，基本上你完全不需要担心后面的背包会因为这样受力而造成下垂什么的。好，这也是南海的岩部版本的头领战士最大的地方。我听说，这边我先跟各位讲，我只是听说。好，这边呢，这个地方呢，在作为一个日版的一个头领战士的时候呢，这一个地方它是做成一个圆弧的一个有线条的一个造型。好，等一下我让各位看一下这里。今天对头都没办法对焦哈，这里就是一个作为圆弧的造型，然后在这一款岩部的版本呢，它做成是有一点角度的，好，这边多做一个角度出来，所以这边刚好会卡着这个零件，
哦，它整个背包就是会有一个咔咔的那种感觉，哦，它是不会掉的，哦，所以这是一个算是我觉得非常棒的改模啦，哦，那玩具的整体造型呢，就各位镜头上看到这样子，哦，就是整个非常的帅气，哦，那可动呢就比之前的波纹啊跟铁头要好了，哦，可动是可以手可以上下嘛，然后脚也可以前后踢腿，然后膝盖可以弯折，哦，这是非常棒的地方。然后背包很大，但是也其实也不会让它重心不稳。好，那既然高度呢，我跟各位说，它跟之前的一个头领战士是高度是差不多的，那就不啰嗦，直接把我们的波纹呢也变成一个机器人形态给各位做一个比较吧。OK， 就在刚刚呢，我不小心把波纹也变形完成了，好像这样跟镜头上看到这样子。好，那这一款 Apple Face 呢，就跟 Clam Dome 呢，基本上高度来说是接近的，甚至人形形态是比 Clam Dome 更矮一点的。好，但是它的飞机形态跟那个猿人形态呢，都是非常的巨大的。好，那这款玩具，所以说我说它的平衡性呢，真的非常的好。好，基本上它不会因为某个尺寸过大，造成这样比较起来，整个玩具就会变超过原本它的一个既定范畴。哦，是没有的哦。好，所以它的变形呢，起来之后呢，它的整体的造型的比例拿捏的基本上非常的好，哦，不会有过高的问题，哦，所以是非常棒的。OK， 那可动度呢，就像我跟各位形容的那样子啦，哦，也非常的好。那背包呢，累不累赘真的是看个人。然后盾牌呢，是在作为一个机器人形态，你可以选择让它拿在手上，哦，你也可以选择让它挂在肩膀上，哦，这都是没有关系的，哦，那枪呢，当然如果你不使用的话呢，当然也可以让它像这样挂在肩膀上，哦，这也是可以的，哦，那大枪的细节呢，基本上我是觉得怎么说就可圈可点，哦，是那细节，哦，那这边呢，其实我要特别讲一个有趣的小故事，哦，这一支玩具呢，我在 PO 上去某个社团的时候呢，当然我是想跟以一个分享的方式跟各位分享的时候呢，我有一个朋友，他可能蛮淘气的，哦，他是一个很淘气的中年阿伯，哦，他就跟我讲，他就在我下面留言就留啦，我就留了这一支G1 的玩具，回家就有玩具玩。然后这一个有趣的朋友呢，他就跟我留言说：“哎，你现在你这只怎么长得跟 KFC 的圆面这么像啊？”当下其实我有点傻眼。我只能说啦，其实，在一些人的入门的时候呢，可能他并没有接触过 G1 系列的玩具，啊，可能是从电影啦，或是从一些其他变形玩具，然后入门变形金刚，哦，所以呢，他理所当然的呢，他会觉得他先看到的东西跟我所发表的东西是不一样的，好，就像是他的问题就是为什么你这一只圆面呢 ，Apple Face 长得这么像 KFC 里面那只三变星星呢？这位亲爱的朋友，我只能跟你说，为什么会长得很像呢？因为 KFC 的造型就是在模仿他的 ，OK， 好，这一款呢是正式官方的一个 Apple Face。那你所看到的那一款 KFC 的东西呢，它就只是一个三方商品，它在模仿这一款商品，哦，所以会长得很像，当然是非常的正常的。不过你永远都要记得，哦，儿子呢，不管怎么样，他都无法取代老爸的地位，哦，所以啦，这一款呢，即便长得不好看，哦，变形可能没有太多的出彩，但是我只能很高认真的告诉各位，回归一个原点，它就是一个正版的商品。好，你现在看到的一些什么 KFC 啦，跟一些什么其他三方厂所产的一些三方商品，充其量它就是一个三方商品，好，就是一个同人商品，那就是一个模仿而已，好，致敬的商品。好，这一款，我们拿这款圆面来说，这一款呢，它才是一个正版的 Apple Face。哦，绝对不是你看到什么 KFC 怎么长得跟这只怎么长得跟 KFC 这么像，错，是 KFC 跟它长得像才是对的。OK， 好，那这边只是当成一个小故事啦。好，那今天呢这一款玩具就为各位介绍到这里了。
那整体来说呢，如果以当年1986年的玩具思维呢，这款的得分其实真的非常的高的哦，连我朋友都觉得赞不绝口，因为这款在把玩的过程中，你可以享受到是三个形态的一个转换变形。好，那各个形态变形呢，基本上虽然以当年的技术来说是有些牵强，但是如果把你的思维放到当年的技术来说呢，你会发觉这款玩具呢，非常的厉害，哦，真的非常的厉害。好，那其实呢，我今天本来呢是没有要介绍这一款 Apple Face 的，其实我今天要介绍的是这个家伙，哦，因为我的棚没有这么大，这款玩具真的很大。哦，所以呢，就让大家知道，哦，我本来是要介绍这一款的。好，那我也知道各位可能不爱看 G1 玩具，所以我就想想还是算了。好，那我就介绍我最喜欢的圆面好了。哦，因为最近这段时间呢，其实很多新的玩具呢，我都还没有入手。好，所以啦，我只能够靠我自己的现有的 G1 玩具来撑撑频道，撑撑场面。好，那我因为我知道你们不爱看，所以我就尽量不发老玩具。好，那今天算是很抱歉啦，满足一下我个人的私欲，我的淫欲。好，所以呢，让你们各位看看这一款我觉得还挺有趣的一个 G1 时期头领战士的玩具。好，那啰哩吧嗦了一大堆呢，就介绍到这里了。因为这款玩具坦白讲 G1 的玩具真的没有太多可以介绍的点。好，就算我介绍可能也不太有人能够赞同。好，那一样就是老话一句啦，如果你觉得我的影片很棒呢，还不错的话呢，那一样在下面帮我点个赞。好，那如果你对这款玩具或其他玩具有什么其他的一个问题呢，都可以在下面帮我留言，我一样就是会回复你。好，那就不要问到价格的问题，一样我一样不回复价格。好，那如果你觉得我的影片呢是可以期待的话呢，一样帮我点个订阅。好，那我下次呢发影片的时候，你就可以第一时间收到通知啦，这样子。好，我的影片呢一样以变形合体玩具为主，那一些电子玩具跟一些可动玩偶为辅。好，那当然大众就是一个变形合体玩具。好，希望各位会喜欢我的频道的风格。那当然一样，我家厕所还是会在你面前那里看到。好，我家的狗笼子啊什么巴拉巴拉就是这样子。好，我不会因为任何一个状态去改变我的一个影片的风格。好，就像是后半段我当中来聊天好了，最近吵得沸沸扬扬的那两位 UP 主的事情，哦，其实我真的觉得啦，公平这种东西各位可以去评断，哦，各位觉得一个影片上你需要花多少的心思去制作，哦，当然我的影片制作其实都非常的简陋，哦，我可能没有办法像一下人家可能要花了好几个钟头去剪接一段影片，哦，因为我真的坦白讲我是一个非常懒惰的人，所以我真的有时候很羡慕那些很认真在做一件事情的人。好，当然我也不能说我不认真在做一件事情。好，只是说以我的个性来说，我是属于比较随性的人。好，我们可能没有办法这么多心思放在某个特定的事物上面。好，所以可能我的影片做出来就是像这样子的风格，可能一镜就到底，我不会有任何剪接的东西，甚至也不会有任何过场动画。哦，我也希望我能够有那般的技术，但是很抱歉，我就是不会，我没有办法。好，那关于这两位 UP 主在频道上面的问题呢，我真的觉得其实啦，认真说是两个人讲话都互相本来是不相干的。好，那当然就是在我们旁观者来看，就是有人在从中作梗这件事情，让两个 UP 主发生一点点误会。好，那当然啦，两个人谁讲的有道理没道理，大家都很清楚，我也不容去多做一些我自己个人的意见。好，我只是觉得没必要了，大家都很认真在做事情，没有必要。好，那不管怎么样，好，也不要眼红，那也不要去说哦别人怎么样怎么样，这家伙什么一堆人啊水军在掩护他啊什么的，都不要。好，我只能说玩具圈是很公平的啦，基本上只要你是一个很认真做事情的人呢，大家都会把你放在心里。好，那如果你不认真的做事情，像我这种一点都不认真的人呢，可能大家都不会记得我，哦，只是我自己在爽我自己，满足我自己的频道的淫欲这样子。好，所以啦，我觉得最近这两个人的事情呢，真的是觉得还蛮可惜的。好，就是看能不能他们两个稍微放下这样子啦，哦，因为毕竟原本可能在我们旁观者来看，本来他们两个是没有，他们两个的话题是都没有互相搭上的。我真的不知道
要把他们两个话题搭上的这个人到底是什么心态，我真的不知道，那就不去细细讨论了。那我的玩具呢基本上介绍到这里了，那很高兴你花这么多的时间来收看我的频道。那后面这一段呢，当然如果你没有认真的看到后面呢，你就不会知道我在说些什么。好，那当然我也希望后面这段有人看得到，我不会特别为了 这些人去再开一个频，再开一个影片去特别讲这件事情，我只是单纯的发完玩具，我有感而发一件这件事情。好，那自己做自己的事情，然后大家都很努力，这样就好了。好，那今天的影片呢就为各位介绍到这里啦，很高兴你的欣赏，谢谢各位。